你知道我爸妈都在国外的。我知道。那如果你回家跨年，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在上海？哎呦，怎么现在就想跟我回家见丈母娘了？为什么不行？你想得美！我多久没见阿姨了？这自从我出国之后，就再也没见过叔叔和阿姨了。叔叔做的米线，我特别想念，那个味道，现在一想起来就想吃。怎么了？你可能见不到我爸了。我爸5年前去世了。怎么回事？突发心脏病。你们搬去国外以后，他和几个兄弟合伙开了一个米线品牌，叫一线牵。一线牵？我记得一线牵是 C 集团的王牌产品，所以这个米线之前是叔叔在做。对啊，我爸是一步步做起来的，从线下到网店，越做越好，生产量也越来越大。但是我爸本身不擅长做生意，所以后来就找了 MH 做融资。我妈说是 MH 牵线，让一线牵被 C 集团收购的。但是后来，他们想让我爸的心血变成廉价的自热米线，不管是口感还是食材都大打折扣。我爸被气得犯病，就走了。所以你是因为叔叔，才一定要进 MH。是啊，我教授跟我说，弱肉强食是这个资本世界最真实的样子，所以我就立志一定要进 MH 看看，这个金融圈是不是真的只有大鱼吃小鱼，在利益面前，善意和良心是不是只能排在末尾？那这半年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别人呢，我不评价，但至少在你身上，我还是看到希望的。不管是对邓科、对万山，还是朱友谊，你都没有把利益放在第一位。那你就错了。我也是一个和资本打交道的人，只不过有些人眼光短浅，只懂得看眼前的利益，所以赚得快，死得也快。我不一样，我眼光长远。更看重长久的利益。只有尊重资本，善待资本，才能得益于资本。小姑娘，你要学的还很多呢。袁大侠受教啦。那这么说的话，我能不能和你一起回家跨年？可以是可以，但是你必须经得住我妈的考验，才能公开我们的关系。那没问题。阿姨小时候就那么喜欢我，现在也一定会喜欢我的。好，那可不一定呢。有件事我没告诉你哦，当年那个偷我演讲稿的人，一直是我妈心中的头号敌人。我现在还帮你瞒着呢，要是被我妈知道，你就死定了。这坎儿怎么就过不去了呢？演讲稿。让你偷我演讲稿，还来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啊！哎，